大家好，阿虎现在是在中越边境的河口站啊。由于这是中越边境的一个比较古老的火车站啊，每天都有好几趟越南的火车会在这个车站经停。我们知道越南的火车现在行驶的铁轨啊，是轨距只有1米的米轨，所以呢，它的速度啊是非常慢的。因此呢，今天我要做一个可能别人从来没有做过的测试啊，就是骑着我现在所使用的这台日本的Honda的踏板摩托车啊，排量只有125cc 的踏板摩托和越南的火车进行一个速度的比拼。为了保证这场比赛的公平啊，我将和一会儿即将进入河口站的越南的火车啊，同时从河口站出发，从这里啊开始比赛啊，一直前进到前面的一个边境的地区啊，因为那个位置啊，机动车是不允许继续进入的，因此那个位置就是我和越南火车比赛的终点了。那里距离河口站的位置啊，大约是2到3公里的距离。一会儿我们就来看一下是谁先能够到达那个终点。另外啊，需要特别说明的一点啊，就是我在这个车站里啊，从这里出发和越南的火车啊，沿着铁路的沿线进行赛跑，这个行为呢，完全是合法的。由于这个车站呢，它是中越边境上一个非常古老的车站啊，这个米轨的铁轨啊，始建于100多年前，因此啊，这个车站的运行方式啊，仍然保留着最古老的运作方式，这和国内的很多车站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车站的铁轨的旁边有一条白色的虚线，虽然啊，行人、摩托车甚至3轮车啊，都可以相对自由的在这里进行穿梭，但是呢，仍然是有一定的限制的，就是不能越过旁边的这条白色的安全线。经过1下午的等待啊，终于等来了越南火车。现在这个越南火车啊，要在河口站进行短暂的经停，检查完毕以后啊，就可以从这里出发了。中欧班列啊，这个越南火车的车头啊，跟我们片头的那个看起来有点不一样啊，其实还是同一辆列车啊。我从它的后面的位置一看啊，大家就明白了，这就是片头我们看到的那个驾驶室。看一下这边啊，它可能是因为掉头的原因啊，现在那个车头的位置现在连接到了这里。后面的集装箱上面写着中欧班列啊，证明了这列火车是一列跨国的国际货运列车。现在啊，我和旁边这列越南火车啊站在同样的起跑线啊，现在就等待这个越南火车检查完毕以后啊发车，和它进行一个巅峰的对决。现在我把相机装在了胸口的位置啊，这列越南的火车已经开始缓缓的移动了，我先让它跑一下啊，因为火车的制动距离和摩托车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让它先跑起来。现在我也要出发了，我要跟它同时出发，看我们谁将会赢得这场比赛。车的起步还是比较慢的啊，我在前面的位置，等它完全启动以后啊，在那里等候一下它，再和它进行一个在最高速度上的一个对决。我的右侧啊，就是中越的界河南溪河啊，河流的对面就是越南了。这条米轨的铁轨啊，是紧紧的挨着边境线的啊，浓浓的边境风情啊，非常的有特色。我
我现在要去前面啊，等一下那列越南的火车啊，等它的速度啊完全起来以后，再和它进行一个比赛。现在又来到这个铁轨的位置啊，我们在这里等候一下越南的火车啊。我这边看一下，它应该很快就要过来了。因为它的制动距离和我的摩托车是不一样的啊，免得有些人说我在欺负它。它现在速度已经起来了，我现在要骑摩托车跟它同时出发。把这列越南的火车啊甩在了后面啊！刚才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速度已经起来了，我并没有欺负它。前面就是终点了，看样子我将赢得这场比赛。哎，这里已经不能再继续前进了，这列越南火车就在我后面啊，它只是以微弱的落后啊，输掉了这场比赛。哇，这个速度已经看上去非常快了，但是仍然输给了我。再见了，我的手下败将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啊，又要和大家说再见了。中国人骑着日本 Honda 的踏板摩托车啊，和越南的火车进行速度的比拼啊，最终赢得了这场比赛。这样的结局你想到了吗？